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这时间啊过得真快，一转眼呢又到了周末。那既然如此，那就继续咱们的这个二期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是哪位二期呢？假面骑士马赫是假面骑士 Drive 中的二期，其变身者呢为石岛刚。另外啊，他还有一个姐姐叫石岛雾子，也就是 Drive 的女主。而他的爱人呢，正是咱们的老司机博进之介。因此啊，这个赤铁刚呢总是亲切地称呼进之介为进姐夫。其实，在剧中啊，这个赤铁刚的父亲呢也有登场，没错，就是咱们的满野。众所周知，这个赤铁刚的一家这个家庭关系啊是非常的和谐，而且啊一家人其乐融融，甚至到了大结局呢，还给大家示范了一波真正的父慈子孝。马赫属于力量与速度兼备型的战士，在性能上呢是超越 Drive 的新型次时代骑士系统。注意，我为什么用性能上？因为另外，在进行信号交换和轮胎交换之后呢，右肩上的这个轮胎啊，会转变为相应的这个道路标识，并追加相应的能力。部分呢会追加相应的武装。OK， 马赫呢先介绍到这里，接下来呢看一下表盘本体。这次的马赫表盘呢，采用的是白色加这个黑色的配色组合。其实准确来说，这不算是纯黑，视频里可能看得不明显。这个黑色我感觉应该是介于这个灰色和黑色之间的一种颜色，但肯定不是这个纯黑的。反正呢，这个马赫表盘的配色就是给人给我的感觉是眼前一亮的感觉。OK， 接下来呢，听一下表盘音效。
OK， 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咱们的时空驱动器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那好，到这里呢，本期视频就全部展示完了。时长呢，可能比以往稍微有点长，不过呢，感谢大家能认真看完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